大家好，这里是阿文与德西，我是阿文，澳洲留子 INTJ， 目前在宇宙上打工。我是德西 ESTJ， 韩国留子，然后现在是一个很自由的人类。今天这个视频呢，我们来聊一聊关于阿文走出抑郁症的经历。抑郁症的话，相信大家都不陌生，它经常伴随着焦虑啊、内耗啊、拧巴一起出现。如果陷下去的话，就很容易形成抑郁症啊、焦虑症啊、躁郁症这样子的情况。今天聊这个话题，也是希望通过我自己的个人经历，给可能正在经历相似痛苦的朋友一点鼓励和一点光吧。其实让你来描述这个整个的过程还挺抱歉的，因为毕竟在沟通的过程当中，你也会不停的去回忆你当时很难受的情况，所以在这里先表示抱歉了。倒不用抱歉，其实我愿意去聊这个话题也是有一点私心的。一个是想借机去感谢当时陪我走出来的那位朋友，另外其实也是真心希望说我的经历能够帮助到一些正在经历相似痛苦的朋友，哪怕只是一点点。那我们现在正式进入这个话题哈，就是因为我们经常听到说焦虑、内耗、拧巴这样的词，你觉得它跟抑郁症的话是一回事吗？我觉得他们像是一个渐进的过程吧。比如拧巴的话，就是你心里明明想去做 A， 但是现实逼得你不得不去做 B， 然后你还得不停地告诉自己说 B 是对的， B 是好的，但实际上不认可。对，现在就是因为你不能认可的话，所以这个时候其实你就会产生内耗，然后你会花费很多力气去说服你自己去做 B，但是你这样去做的话，其实往往会很难得到一个正向反馈，因为很难拿到一个好的结果。这个时候呢，你就会去陷入到一个自我怀疑的一个情况，然后呢，如此循环往复的话，就会产生很大的焦虑。对，然后等到焦虑达到某个程度的时候，就会，可能就会进入到抑郁的状态里面了。它其实有点叠加的过程，对吗？它是一个递进的过程。那阿文，你当时就是处于抑郁状态的时候，你是一个什么样的心理状态呢？以及就是你觉得你走出来之后，你觉得跟你在抑郁状态的时候有什么样子的变化呢？抑郁的时候就真的是觉得干什么都提不起劲儿，然后会觉得什么都没有意思，失眠是常态，然后整个身体都会去拒绝明天的到来。对，然后也会不停地想着活着到底是为了什么。对，然后就很难感受到生活的美好。对，但是走出来之后就会感觉世界就完全不一样了，完全不一样。对，就哪怕是路边的一棵树、一朵小花，其实也会觉得特别有生机。对，然后很有希望，然后之前觉得说很无聊的这些事情，然后现在也会觉得很有兴趣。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就是曾经掉进过深渊吧，然后从谷底爬出来之后，就反而比抑郁之前更能感受到生活里边的一些美好、一些光亮。对，然后也会更珍惜，就有一种向死而生的感觉。其实听起来还蛮极与极的，两个极端了。就是那你当时就是大家都知道嘛，就是心理的难受其实是很难去平复的。那你是怎么样去一步一步走出来的呢？整个过程其实挺长的。我觉得最难的一步其实是意识到自己抑郁了。对。那你怎么意识到了？就这里真的是得非常感谢我那位朋友，因为他曾经有过类似的经历，对，然后他其实一眼就看出来了，我说我可能精神状态不是很对劲，然后也去建议我去医院看一下。其实你自己是没有感受到。对，其实人自己是很难意识到自己抑郁了的。然后他当时就是跟我说你别硬扛，也不要觉得说只是压力大心情不好，然后就是还是要早一点去面对这件事情会更好一点。然后我当时就听了他的这个建议，去医院去查了。就否则的话，我可能还会自己骗自己，就是不会去认为说我自己抑郁了。对。然后我去医院检查之后，也确实确诊了中度抑郁和中度的焦虑。对，医生建议我是说先做心理咨询，如果还没有好转的话，可能就要去做一些药物治疗或者是物理治疗了。对。然后我自己也做了一些事情。比如说我也会自己去尝试看一些心理学方面的书，然后当时那个朋友也给了我一本书，是叫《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医生》，然后我看完之后也学到了很多东西吧。然后包括我晚上睡觉的时候，睡前会失眠嘛，然后晚上睡前也会去做一些
听一些冥想的音乐，去做一些冥想，去辅助睡眠。然后还有就是坚持去做这个心理咨询。然后当时看书是让我了解到，心理学其实主要是帮助我们更清醒、更温柔的去认识自己。在做咨询的时候呢，我也能慢慢的放松下来。因为觉得咨询师他更像一面镜子。去帮助我们看到自己之前看不到的那部分的样子，然后他也会去通过一些问题去帮助你去理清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你为什么会有现在这样的感受，然后为什么会得到现在这样的一个结果。这里我想提一个 ABC 理论，是我觉得学到之后我认为还挺有用的一个理论。A 是指发生的事情，然后 B 是指你对这件事情的看法，C 是指由这些事情产生的情绪和行为。就是 A 本身这件事情是相对客观的，比如说在台上讲话卡壳了，然后就会产生一些不同的情绪。比如说如果你的话，你在台上讲话卡壳了，你会怎么想？我在台上讲话卡壳了，我可能会觉得我可能还不太熟悉我要讲的话，要不然我会觉得说下次再继续努力。然后但是至少这次这个事情已经过了，就不要太苛责自己了吧。对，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很开朗很积极的一个思考方式。但是比如说我在陷入到那种状态的时候，我可能会去想我太菜了，对，我就感觉丢死人了，然后会觉得说怎么连这件事情都做不好。对，因为人在这种抑郁的状态里面，他的脑回路其实就会自动去选择那条比较消极的路，这样消极的路走多了的话，就会习惯成自然，你就会不断的掉进这个循环里面走不出来。心理咨询其实是有人陪你一起去找到另一条路可以走，因为对，就是他可能会告诉你说，还有一条积极的路，然后你应该去积极的路那条去走。然后当你多走几次积极的路的时候呢，你就会逐渐的去淡忘掉原来那条消极的老路，就慢慢能走出来。就相当于是你自己其实只知道有一条路的思维方式，但是心理咨询师的话，他会把你引向可能 B 这一条更积极的路，然后让你的思维形成一个这样子的正向循环，对吗？对，他就是会帮你找到一条新路，去尽量替换掉你的老路，这样的话你就可以走出原来那个死亡的路径了。就那阿文，你觉得说除了心理咨询师以外的话，你还没有一些对你自己来说很有效的方法？还有一个对我帮助很大的方法是冥想。对，我问过心理医生，就当我冒出一些不好的想法的时候，怎么才能让它消失？医生说人其实是很难控制自己的情绪的，然后你越是不想让某个想法出现的话，它其实反而你会越注意到它。对，它的出现频率就会越高。然后所以医生给我的建议是，就是你接受这个想法的存在，然后你就顺其自然，不要逃避就好了。你也不要尝试强行去抑制它或者是压抑它，对，而是说接纳这些想法的客观的存在，同时也会允许更多积极的想法进来，然后慢慢其实就能从牛角尖里面走出来了。就冥想有点像大家说的那个内观。对，就是安静的坐着的时候，脑子里面其实就是会思绪乱飞的。很多乱七八糟的想法都会在脑子里面出现，然后你想放空是几乎是不可能的，但是我们可以像一个旁观者一样去观察这些念头，对，去接受他们的出现，然后也不去评价他们，就只是看着他们，然后他们其实慢慢的就会淡去掉，然后这个其实对当时我去平复情绪的话是很有帮助的。就是我听起来感觉还蛮神奇的。是有一点的。有没有一种可能，就是因为你们就是很爱思考，所以反而形成了一种负担？有可能，对，就是因为。但是爱思考是优点呢，所以要接受自己的这个优点。对，就是爱思考是优点，但是有的时候你脑中的这种想法太多的时候，其实是会产生一些压力的。就是为什么有人说傻乐呵傻乐呵，就是如果你脑中其实没有那么多事情要去思考的话，其实就反而会更开心一点。但是如果一个人的思绪过于多的话，其实就容易去陷入到不是很好的一个状态，就是会压力比较大。对，但已经不可逆了，所以只能通过一些其他的方法来正向引导自己。对吧？对，是的。对，我觉得我自己体会可能可以总结为2点吧，一个是叫返璞归真，
对，然后去了解自己真实的需求和自己最本真的一个模样。然后另外一个的话就是顺其自然。就认识到自己是不完美的，认识到自己允许自己是有缺陷的。接受这个事实，就能让自己更好过一些。就是人其实你很难真正控制什么，就是你能控制只有你自己。对，就是在抑郁的时候其实也是一样的，就是你越想控制自己说你不要抑郁不要抑郁，这个时候就越走不出来。对，这个情绪会一直是纠缠着你，而当我学会了去观察我这个情绪的时候，就慢慢它就自己就会消散掉。就你提到说像旁观者一样去观察自己的情绪嘛，其实我有的时候也会用第三只眼去看一些事情，但是你提到这个去观察自己的情绪，我觉得还是蛮有意思的。对，就是这个是我的一个真实体验。其实如果再往下分析的话，就是我之前为什么总想抑制这个抑郁的情绪，其实背后的本质是恐惧。人只有在害怕的时候，其实才会去想控制一件事情，因为会觉得说这件事情已经失去了超出了自己的掌控嘛，然后会觉得危险，所以就会产生恐惧，然后就会进而就更想控制。但实际上失控是常态，就是我们能控制的事情很少，我们唯一能控制其实就是我们自己，我们能够控制我们自己去选择不逃避，然后去直面这个情绪。就当你直面它的时候，它反而就不那么可怕了。那你说的这个直面恐惧，你觉得人要怎么去直面这个恐惧？就首先你要接受自己，正视自己处于一个不是那么好的一个状态，但这个过程它不是一蹴而就的，它是需要一次次练习的。就比如说我之前看心理学的书的时候就提到过说，当你因为焦虑的时候出现了一些身体的躯体化的症状，比如说头晕目眩这种的，你如果一直告诉自己别紧张别害怕，其实情况反而会更严重。因为人在不舒服的时候，他其实天然就会感觉到害怕，然后这个时候一害怕就更想去控制，一控制就会更想焦虑，对，这样的话就会形成一个恶性循环。后来我学到的方法就是试着像一个旁观者那样去描述自己的状态，比如说如果出现了类似的症状的时候，我可能就会告诉自己说，我现在有一点焦虑了，然后我会有一点头晕，有一点胸闷，对，然后可能也会有点头疼，然后就是平静的去不加评判的去描述自己的症状，就像你再去把你的症状告诉心理医生一样。对，因为其实这样的一个过程就已经把自己从那个情绪中摘出来了。就是你哪里痛，你去看医生的时候，你告诉医生，你也不可能说去评判自己，你为什么要哪里痛，对吧？这个有点太苛责了。就是我其实试过之后会发现是确实是有效的，然后我也就会去坚持下来，去尝试着去不断练习这样的一种方法，尝试着去与恐惧共处，对，然后慢慢就走出来了。走出来之后回头看吧，就那段经历就像一场梦一个电影一样，就它确实是真真实实发生过，但就当我不再陷入到那个状态里边的时候，就它慢慢的会出现次数会越来越少，正常的状态或者说更积极的状态会更多一点，然后慢慢就会去走出这样的一个焦虑的状态吧。我理解起来哈，就是你其实是用了第三人称视角去看待你自己，然后呢，仿佛就是现在的发生的这样子的情绪不是你自己发生的，所以你用第三视角去看的时候，就仿佛已经把自己摘出来了。是这种感觉吗？对，就是这种感觉。就是当你用第三视角去看待自己的情绪的时候，其实你就已经跳出了那个负面循环了。对，人是在抑郁的时候，他是会陷入到一种思想漩涡里边，需要有一个力量去把你拽出来。然后这个时候，你通过这种方式，其实就是一个自己把自己拽出来的一个力量。那你说的这个拽出来的力，跟我第一期的时候讲那个我们这个班非上不可的时候，那个感觉很像就是真的就是你不管是从那个上班的痛苦还是怎么个痛苦，反正如果你觉得你自己进入了漩涡，你一定要马上反应过来，一定要自己去寻找一种力，马上把你自己拽出来。是的，就一定要有一个力量，要么是外在的力量，要么是自己内在的力量。那就是你自己已经走出来了之后呢，你有没有什么话想对你曾经的那个自己讲的呢？这一切可能都是我成长的一个必要的一个过程吧。就是没有人能一帆风顺嘛。然后回头看的话，其实所有的这些经历都是一个最好的安排吧。那个时候我可能会感觉到特别的煎熬，特别的难过。但是其实正是那段日子让我收获了很多，也成长了很多。就是它对我而言是一段非常宝贵的经历。对，我觉得通过这个过程吧，我才去真正的开始了解自己。从最开始，
不认识自己，到现在逐渐的去了解自己，然后接纳自己，再一点点的去发现这个世界更多的美好。对，虽然说现在偶尔可能还是会觉得对自己有些不满意吧，但是慢慢往前走，我是觉得还是越来越能够跟自己和平相处了。当你能真正的去接受自己的时候，那些焦虑和抑郁的那些状态其实都会慢慢的淡去，然后你整个人的这个坚强性和韧性嘛，我觉得会更强。那其实我听起来反而是这一段经历有可能就是慢慢沉淀成你自己的独特的一种人格魅力呢。通过阿文的描述，我想给大家带来一些德系色彩的果粒吧。我今天专门穿了蓝色的衣服，因为今天的主题其实蛮 blue 的，通常这个 blue 呢可以翻译成忧郁的意思。然后我还带了一根宝石类的项链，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因为我想忧郁里面其实应该也有宝石可以发现吧。因为这个宝石的存在，所以我们把忧郁变成美丽的蓝调时刻。如果这样的表达不足以给你鼓励，那么我想说，虽然今天我们可能穿上了忧郁的衣服，但是它不是一成不变的。明天我们可以穿上快乐的粉色衣服、黄色衣服、奶白色衣服、紫色衣服都可以。我想把这个内容送给正在经历难受的你，因为杀不死我们的，我们必将更加强大。感谢阿文的分享。那如果阿文能好起来，你肯定也可以好起来的。是的。如果你还有更多的疑惑的话，也欢迎评论区或者是私信给我们，我们也非常期待可以通过小小的力量去真切的帮助到你。遇事不决怎么办？找找阿文与德西。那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